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5月10号，星期一，欢迎大家参加王健每日观察直播2的节目。我们今天的内容比较多啊，一个是人口普查，第二个是杭州有个金钱豹逃脱啊，然后是成都中学生林维奇的死因啊，还有个就是张医生的控诉啊。那么张玉医生的控诉，还有一个是华春莹的遮遮掩掩，我们今天会把这个串在一起来讲啊。那么第7次全国人口普查今天会公布啊，国家统计局会在10点钟啊，北京时间上午10点钟召开记者会，也就是1个半小时之后啊，会开始出来公布结果。那么参加在这次公布记者会的是国家统计局的局长宁吉喆啊，然后是副局长李小超，总统计师曾玉平，然后是人口统计司司长张毅啊。那么去年2019年啊，那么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数据是全国人口，就全国中国大陆的人口是14亿。那么60岁以上的人口是2.5亿啊，60岁以上，60岁周岁以上啊。那么男性跟女性性别差是100比104.45，也就是女性是100，男性是104.45，也就是说男性比女性多出3000万。那么人口专家易富贤认为，他认为去年的人口普查，就是第7次人口普查的实际数据啊，去年的实际数据应该是不到12.8亿人，那么已经呈现了负增长。那么去年中国的生育率啊是不到1.1啊，出生不到1000万，死亡约1060万，也就是说人口出现了下降。那么这次国家统计局公布人口仍然在增长，他认为应该是由于出生虚高，然后死亡漏报导致的假性增长。易富贤的意思并不是说中国人口是由2019年的14亿啪跌到了去年的这个12.8亿，不是啊，他认为是中国持续的人口造假的问题啊。那么他是这么说，他是中国在2010年和2010年这2次人口普查，也就是第6次跟第5次人口普查，都存在造假啊，导致数据虚构。其实他在虚构这个数据，他造假的原因是什么？因为从1990年开始，国家统计局的人口调查，它并不是根据这个普查或者是抽样调查这个出生率，而是根据什么呢？而是根据小学生招生人数啊来参考，来推算出来。它的问题是什么？问题是中国的教育机构普遍存在什么？普遍存在这个学生数目这个虚报的这个情况。为什么？因为中国的教育资源是中央跟地方分摊的啊。那么西部地区是2比8，东部地区是4比6，就中央政府给西部地区是中央政府给8，地方政府给2。那么它虚报的数据呢，就能向中央政府拿多点钱。其实一样的，从学校向政府，下级政府向上级政府，上级政府向中央政府，它一层层都在虚报，所以导致它的人口数据失真啊。他拿着这个小学生的入学招生人数，就是小一的入学人数，在一开始他就虚报了。所以呢，这个情况就导致什么呢？导致整个出生数和人口的存量存在巨大的水分啊。这是易富贤先生他在去年就有一篇论文，非常详细的数据和理论来证明他这个理论是真实的啊。就是他这个，所以
统计局虽然在2000年和2010年都做了2次人口普查，但是呢，它为了保持这人口数据，因为你人口数据你不能出现跳跃啊，它之前因为一直是根据那个数据来，所以就沿着那数据往上做。那么实际上这2次人口普查都存在严重的造假，它就是为了保持这个延续性啊。那么出现的这个持续的失真，他的理论易福贤先生的理论是这样的，他认为呢，从1991年，中国的这个出生率已经低于这个总的出生率啊，总和出生率就是妇女人均生孩子的数量啊，从1991年已经低于更替水平。那么到了2000年，到了2010年，到了2015年，实际上当时的这个出生率只有什么呢 ？1.22、1.18、1.05，到了2015年已经跌到了1.05。那么人口要保持平衡，大概是什么水平？一个妇女一生至少要生2.1个孩子，才能保持人口的，就是不下降更替，保持人口更替，就是不涨不下跌也不上升啊，就是2.1啊。那你想一下，到了2000年已经跌到了1.22，所以实际上在1990年，中国就应该取消这个计划生育。那么中间为什么持续这个数据持续造假？原因是什么？原因是计生委的存在。计生委为了保持他这个机构的个人利益，因为如果计划生育在90年就应该取消的话，那计生委也没有存在空间。那计生委怎么办？计生委就把这个出生率说现在存在大量的漏报，大量的这个逃避计生的控制，所以呢就把这个数据从什么1.22直接拉到1.8。1.2拉到1.8 1.18拉到1.6 1.05拉到1.6，就是这样，就这么干啊。结果就造成中国人口数据失真啊。那么为了掩盖，它就是为了掩盖前面的错误数据，然后就去虚构后面的数据。所以实际上过去2次人口普查，这个人口普查的这个数据是不真实的，公布出来的数据是不真实的。所以呢，今年呢，本来人口普查第7次人口普查的数据应该在3月份的上旬就公布，然后就不断的往后推啊，推到现在你看都到了5月上旬啊，5月上旬11号啊，将近5月中旬。那么外界就很关注为什么拖这么久啊？那么中间英国金融时报4月28号就报道说第7次人口普查结果是人口出现历史性的下降。这个报道引起了这个轩然大波，全世界都开始关注什么中国人口的问题。那么国家统计局受到了压力啊，第2天就出来发布一个消息，说这个2020年中国人口继续保持增长，出来说了一句话啊。那么具体的数据会在第7次人口普查公报中发布啊。那么实际上把这个调子定下来，就是人口还是在增长。从这句话里面其实看得很清楚啊，就是说毫无疑问，这次新的人口普查的数据要保持增长，就是要继续保持增长。继续保持增长的概念是什么概念？就是继续做，沿着原来的这个数据的这个平滑度持续往上拉。那么毫无疑问，中国人口是出现了历史性的下跌，这是个非常重要也是非常关键的转变啊。这对中国在世界中的地位至关重要啊。统计局它一方面要为之前的错误啊、虚假的错误进行抹平啊，另外一方面呢，它又要承受外界的质疑的压力。
这就是现在中国国家统计局公布的数据面临的困境，就是这样。所以我们等一下还会继续关注这件事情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讲讲杭州动物园，杭州野生动物园，野生动物世界，它在4月19号发生了一个事故，他们的工作人员2名饲养员在打扫卫生的时候没有按照操作规范，结果3个金钱豹逃脱了，就从笼子里跑出去了，不是跑到外面去，是直接跑出了这个野生动物世界啊。那么这个野生动物世界就开会啊，讨论啊，怎么办呢？那开会，当然领导就说，如果这个消息传出去的话，那会影响这个五一黄金周这个客流量，这个跑到就大家都不来了，因为有危险啊。所以呢，结果开会就规定，所有人都不能讲啊。那么你想想看，金钱豹虽然他说呢，金钱豹还没有成年，它不是个成年的金钱豹，它还在长啊。但是问题是，它毕竟是金钱豹啊，那么完全不考虑对当地居民的这个安危、生命危险啊，也没有，而且最可气的是，居然整个动物园就没有人跑出来讲啊，悄悄的讲都没有啊，一个都没有，直到5月6号。杭州叫金苑山庄啊，有居民这个小区有居民在小区附近发现有豹子啊，就很吃惊啊，吓得够呛，赶紧报警。然后刚开始的时候，杭州野生动物世界一开始还否认，最后呢没办法就跟着一块儿去抓。5月8号抓到了2只，还有1只这个在逃啊，一只金钱豹在跑，你想什么情况？目前呢，杭州野生动物世界是停业整顿啊，然后这个现在就在调查这个外逃原因，其实没什么原因，就是没有按照规范操作。杭州野生动物世界是一家私营企业，2000年成立啊，法定代表和总经理就叫张德全啊，然后这个私营企业一来，这个公安局就很积极啊。杭州市公安局富阳区的分局马上立案调查，5月10号，张德全还5个人一起抓，刑事拘留啊。然后一个商业机构在这种人命攸关的事情上完全不考虑人命啊，这就是当今中国的这个荒唐的现实啊。那么在这件事情当中，这是个私营企业，但是私营企业的行为其实也反映了这个社会风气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成都中学生林维奇死因啊，那么林维奇是49中的一个学生啊，49中学生，他是5月9号下午5点40分到学校。然后9点钟，这个林维奇的这个家长就接到学校的通知，说林维奇从楼道这个堕楼身亡了啊，死亡了。很蹊跷的是什么呢？很蹊跷的是，这个学校呢，就是既不让他去学校，也不给他看监控录像。然后还把学校的学生给让大家都回家，也不让他跟这个家长说怎么回事。这天是5月，这个完了以后呢，这个家人还是从警方的那边才知道，8点半，学校这个救护车到学校的时候。这个儿子已经心跳已经停止了，然后这个救护车根本就没有去医院，直接拉到殡仪馆，连父母见最后一面的机会都没有啊！所以呢，到了10号，他们去学校看监控录像，奇怪的是，就事发那一段的监控录像是没有了啊。然后这个林维奇的妈妈在微博上说，她说，
我们是守法讲理的好公民，我们没有破门，也没有暴力。但是作为一个母亲，我现在只想看看我的儿子，他现在一个人冰冷的躺在那里，没有人告诉我。今天是母亲节，儿子回学校前还跟我说母亲节快乐。他说对不起儿子，妈妈没有保护好你，你甚至连公道都没办法替你讨要。如果有好心人知道任何消息，请随时告诉我。他还说，学校那边说他们会走法律程序，除此之外无可奉告。作为一个母亲，我真的是又痛又恨，走投无路的我们，也试着打各种媒体热线，均被敷衍了事，没有媒体愿意发声。我想问，难道这些校长、老师们没有孩子吗？真的不怕报应吗？还有我的儿的同学们，你们可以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学校想一直耗着我们，最后拿出一坛骨灰，将我们应付了事吗？信息社会难道一条活生生的生命就是这样被轻易的抹杀了吗？无儿是一条活了17年活生生的存在的生命啊。这是他妈妈写的这个微博。你可以看啊，这2件事情都发生在中国的大城市，一个是杭州，一个是成都，都是人命关天的大事。这要是在西方国家，在美国啊，肯定要上全国新闻的。结果什么？这就中国没有一个全国性的媒体报道，啊。那么大概这就是中国人安全感的来源吧。一个正常的社会，一个人命关天的新闻，怎么会没有媒体介入报道？这是个非常，你可以看到这件事情反映出来2点。第一点，这个媒体的性质，这就不是媒体啊。另外一个是什么？因为这个社会处于一个病态，然后最新的情况是，成都市成华区成立了一个联合调查组，然后他出了一个公告，说这件事情啊，叫调查结果。那么他说，经公安机关现场勘查、法医检验，那么认定这个尸体损伤符合高堕致死，然后根据现场攀爬痕迹、足迹和指纹印证，属于高堕属个人行为。第3个，经勘查无他人痕迹物证，排除他人所为，排除刑事案件。然后调查组又说对该生返校和近期的情况进行多方调查，说没有发现学校存在体罚、辱骂学生等师德师范问题。基本判断是个人轻生，问题轻生。这件事情就非常的，我们其实到现在为止是不知道真相是什么，因为政府的信用很差，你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监控录像不给家长看，然后这个在这件事情的一开始的一系列的操作呢，也非常的不人道啊，对待这个学生的家长，这种对待是非常不人道。那么在这件事情当中，你也可以看到他们，就是说他们在面对这些问题的时候，他们首先考虑的是什么？他们首先考虑的是先控制所有的东西，把所有的包括真相、包括细节，所有控制在手里，你一点办法都没有，就是让这个学生家长一点办法都没有，所有的一切就是为了这个啊。好，这就是发生在成都的事情。另外就是发生在北京的事情，就张玉医生的控诉。4月18号，北京大学第3医院肿瘤化疗科的主治医生张玉在知乎上发表一篇这个文章，揭露中国这个肿瘤治疗中的黑幕。他指出的是什么呢？他指出的是中国肿瘤患者，肿瘤其实就讲的就是癌症啊，癌症死亡率，中国的癌症死亡率居高不下。
除了发现过晚，还有很大程度上和不规范甚至错误的治疗有关，因为他就是肿瘤化疗科。他说，一些不良的医疗行为不但让患者花费大幅增加，还给患者带来伤痛甚至死亡。而这种乱象普遍存在在哪里？存在着普通医院、普通地方医院和三甲医院，那基本上所有医院都存在。他直接点名什么呢？点名就是上海交大医学院附属医院外科副主任叫陆威啊。他说，陆威在治疗一名这个晚期胃癌患者的时候啊，进行了不必要的基因检测、基因测序，处方不合适的药物，推荐无效而且昂贵甚至不合法的细胞免疫治疗，导致医药费增加10倍啊，而患者却过早的死亡，这就是具体的。结果这篇文章当天呢，他把这篇文章给删了，说他无法承受压力和后果。然后张玉医生的这篇文章出来以后呢，引起了社会很大的反响。卫健委呢就说要成立调查组进行调查。过2天呢，卫健委就开记者会，说这个医管局的局长说什么呢？说这个没问题啊，基本上没什么问题。说经过专家和同行的评议，认为治疗的原则基本上符合规范。张玉就回应，还在这个知乎上面回应啊，他说：“我和陆威医生素不相识，无仇无冤，为什么反复指责和控诉？就是因为我认为他是医生中的败类啊，非常卑劣的对患者叫敲骨吸髓的那种啊。”他说，卫健委的调查结果如同当头棒喝，明确地告诉我和所有的人，陆威医生对患者的诊疗原则基本没有问题，有的只是小错。我真的很失望，也有愤怒和担忧，因为这不是一件小事，这涉及的是大是大非的问题啊。假如连陆威医生这种胡乱的前所未有的5药联合治疗都不是违反原则的治疗，诱骗患者进行血液 NGS 测序和未经准许的生物免疫治疗都只是小问题。那么在这里，我想请卫健委的领导想一想，这个结果其实是在为所有的医疗不良行为背书。如此一来，未来中国的肿瘤治疗很可能更没有规范化的可言，某些医生更是肆意妄为，医疗不良行为更难被遏制，患病民众的生命权益如何得到保证？这是张玉医生的问啊。因此，他说，我非常诚恳地请求卫健委领导允许我和专家团的全体人员进行一场媒体公开辩论啊，主题就是关于陆威医生事件中是否违反医疗原则的问题。他说，如果我赢了，请求卫健委重新更换专家团啊，并对陆威医生进行第2次审查，希望得到一个更加公开、公平、公正的结果。如果我输了，我请求卫健委吊销我的行医执照，终身剥夺我的行医资格，无怨无悔。这很厉害，这真的是很棒啊！没错，这篇文章就是我对卫健委专家团的亮剑啊！如果还有身为医生的荣誉感，我希望你们能够堂堂正正的回复。卫健委有没有回复？卫健委没有回复，当然更谈不上堂堂正正。在这里我再次呼吁，这是张玉医生说的啊，我再次呼吁医疗改革，严控医疗不良行为，同时请求更高层领导的关注，事关亿万民众，不可不察。这一年多，眼见形形色色的癌症患者医疗，震惊的我无话可说，改变了我的世界观。这是张玉医生。
结果怎么样？结果卫健委当然没有回应张玉医生的要求啊，就是公开辩论。第二，北京大学第三医院把张玉医生的这个排班给停诊啊，已经停诊1个多星期了啊。毫无疑问，中国的整个的医疗体系陷入了一场系统性的腐败当中，这是我说的啊。产生这种腐败的原因有几个。第一个原因，中国社会整体的腐败环境，中国整体社会在腐败。昨天有人讲集权了，中国官僚体系的腐败的情况好转，这是胡说。中国的腐败的情况只是在不断的深化，而不是好转。中国社会整体的腐败环境是医疗腐败的这个背景和条件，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医疗机构的效益激励机制导致了不良医疗的这个现象。你想一下，所有的科室，所有的医生，每个人、每个组、每个科室都是背着什么？都是背着指标的，营业额的。你想这个激励机制有多么强大？为什么这些医生本来都是良民啊？进去的时候都是良民啊，但是出来之后全都变成什么？敲骨吸髓的败类啊！敲骨吸髓的败类就讲的就这些人啊。所以他背后的直接的动机是什么？就是医疗机构的效益激励机制。那么中国没有这个效益激励机制的医疗机构呢？没有啊。为什么？体制决定了啊，这是第二个。第三个，政府本来有监管的责任，那么他有没有监管呢？没有，坑泄一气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社会监管有没有？没有啊，中国没有媒体啊，只有宣传机构，所以政府不监管，社会也没有人监管，那当然变本加厉啊。第四个，整个社会道德沦丧，对医疗这种人命关天的企业啊，这是机构啊。那么社会道德沦丧，这个医生本身他自己本来应该用道德去约束自己，这个社会已经道德沦丧了。那么对于医疗这个人命关天的行业，提供了腐败的完美场景啊，正好两个拼在一起，非常完美的场景，就腐败啊。那么我在网上看到说有一句话说前有烈士李文亮，今有医生张玉啊，这个话是非常的悲壮。那我对这些保持良知的医生表示最高的敬意啊，我对他们表示最高的敬意啊，这是一个啊，就是关于张玉的这个控诉啊。那么最后一个讲谁呢？讲华春莹的遮遮掩掩。5月10号啊，外交部记者会啊，这个记者会是由这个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主持。环球时报记者提问：据报道，美国国务院正在调查新冠肺炎疫情起源时，获得一份由中国人民解放军空军军医大学科学家和中国公共卫生高级官员2015年撰写的有关非典病毒的内部文件。该文件认为，非典病毒就是 SARS， 可以被人为操纵成为一种新型人类疾病病毒，并制成武器，以一种前所未有的方式释放出来。中方对此有何回应？华春莹说：“我看到有关报道，美方一些人动辄炒作，援引所谓内部文件报告，对中国进行污蔑抹黑。但最终被事实和真相证明，他们要么是恶人先告状，做断章取义、有罪推定的恶意解读，要么就是散布彻头彻尾的谎言。”然后这个，事实上，我看到今天已经有报道称，经过核查，美方所得的并不是什么解放军内部文件，而是一本公开发行的学术性图书，书中援引
前美国空军上校迈克尔·安斯克夫有关研究指出，下一代生物武器是美国空军项目的一部分，旨在让美国更好地应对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危险。这就是华春莹对这件事情的回应。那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呢？这是一本什么样的东西呢？我们找了一下，找到了，这书名叫什么？书名叫《非典非自然起源和人质人心种病毒基因武器》，这是这本书的名字，非常奇怪的名字，非典非自然起源啊，然后是和人质人心种病毒基因武器，反正你就知道两个，一个叫非典，一个叫基因武器，中间就先不用管它啊。那么它是2015年8月份由这个中国军事医学出版社出版，作者有2个人，一个叫徐德忠，一个叫李峰。徐德忠是中国著名的流行病学专家，解放军学术带头人啊，曾经担任卫生部非典疫情分析专家组的组长，然后是这个中华临床流行病学的副主任委员，全军流行病学专业委员会主任委员和顾问等学术职务。这本书讲的是什么呢？这本书介绍了这个流行病、传染病流行过程和基因武器型的新发传染病出现的原因解释啊。然后它有几个方面：第一，生物武器生物分子进化和系统发育，当代基因武器及其释放啊。当代基因武器讲的是就是人质人心种病毒原体和致病基因啊，这个很拗口，我不知道他为什么用这样的词。然后是第二个，就是当今自然界和人群中已经没有 SARS 冠状病毒及其原因。他说人类自然界和人类其实已经没有这个 SARS 这个病毒。然后第三个，这个非典病毒非自然起源的流行特征和临床特征之证据。第四个，非典病毒的逆向进化及其非自然起源。他一直在强调什么？他一直在强调非典病毒的非自然起源。非自然起源是什么？非自然起源就是实验室啊，其实就讲的就是实验室。那么中间还有一段很多的话，我就不全面说了啊。那么实际上是什么呢？实际上这本书反驳了什么？反驳了2点。第一个反驳是中华菊头蝠，就是那个蝙蝠，是非典病毒，就非典病毒的主存宿主，他反驳了这一点啊，这一点是反驳了啊。之前中国有学者是这么说的，这个中华菊头蝠是非典病毒的宿主，他说了这不对。然后第二点是什么呢？非典过去10多年，那么它这个病原体病毒同样是新冠病毒，跟这个武汉肺炎是一样的，叫 SARS-CoV 啊。但是呢，10多年过去了，这个非典的这个真正起源到现在还没有定论。什么意思呢？这本书实际上呢是在怀疑非典病毒实际上是实验室制造出来啊，利用自然的动物病毒和人体内无害的冠状病毒合成一个新的病毒，是它的原理啊，然后无意中释放出来。这个病毒在人类中快速传播，只是因为它是人工制造的，所以非常不适合在人类身上传播。最后呢，人工制造的这种非典病毒不断的在人和果子狸上快速的变异，改变了它的基因，就降低了这个病毒和传播力。所以最后 SARS 在人类的流行中突然就终止和消失了。实际上这是真实的，当年 SARS 一下子就没有了。后来解释是什么？解释说天气热就没有了。其实不是的，其实就是没有了。它不断的
变异的过程当中，它就毒性就没有了，传播力也没有了，传播力没有了，它就消失了。那么这本书的问题是什么？值得关注的问题，第一个，作者是解放军啊，解放军的流行病专家，也是解放军的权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这本书提出来的理论和证据，和那个外界对武汉肺炎病毒的来源的怀疑是一模一样，一模一样。那么，而且就是说的是什么？病毒来自于实验室，而且有可能是用于基因武器。所以这本书的价值在哪里？这本书的价值实际上在这里，它并没有透露情报，没有透露说这个情报是什么，它只是提供了一个理论，什么理论 ？SARS 病毒就非典可能来自实验室，可能来自于对基因武器的研制，然后一不小心泄露，这件事情和武汉肺炎病毒的大家对它的这个怀疑是一致的啊。这本书其实反映的是一件这样的事情。好吧，那我们今天大体上就把这几件事情整体的梳理了一下。为什么把它放在一起来梳理？这几件事情核心围绕的是什么？核心围绕的一个主题，就是在中国最稀缺的资源，最稀缺的资源是什么？就是真相。为什么？因为中国没有媒体，中国只有宣传机构。这个社会需要的真相没有办法通过媒体来向社会公众提供，所以这就是中国目前这个社会最稀缺的资源，就是真相。所以在这些事情当中，在这一系列事件当中，你可以看他们的共性是什么，就是真相，真相的缺失。好，那我们今天的主题就到这里，我们下面进入互动。进入互动之前，温馨提示，请大家点赞啊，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啊，谢谢啊。那我今天要更正一下啊，应该是坠楼，不是堕楼啊。这是一个，我念了好几个白字。还有一个就是今天上午我们的这个节目当中，刘向原来不读书，不是刘备啊，是刘邦啊，刘邦、项羽啊，他们是同一时代的人。还有一个是山东啊，山东指的是什么山？我查了一下，山东指的不是太行山啊。后来网友也提醒我，山东这个山不是太行山，是崤山崤山以东啊，就是叫山东，指的是六国啊。我这个特别更正一下，向大家道歉啊，我应该多做一点功课啊。好，明谢 Mike 猪，谢谢自由雕塑公园 CA， 谢谢郝林，谢谢。好，观点，今天的主题是造假系列。国家、企业、学校、医院都在骗，转圈骗。非常喜欢这一期，感谢王先生为弱小者、为晋升者发音。无论事实如何，我们都需要这种宝贵的声音啊！情绪把金钱豹换成武汉肺炎，隐瞒问题的本质一模一样。观点：成都49中让人心又寒了一下。早晨和母亲说节日快乐的儿子，母亲晚上被通知他死了，还看不到尸体。这个热点估计1-2天就过去了，这个周末再看的时候，估计差不多就没有人关心了。这就是利害国的强国梦啊！情况：教育局公布了林同学死亡原因，但疑点重重，坚决要求学校给一个交代。这样的社会环境怎么让学生生活？这样的社会环境还有谁敢生存下去？为什么社会变成这个样子？真的很痛心。我也是刚刚才看到那份调查组的这个调查结果，这里面有一系列的怀疑是在哪里？就是说，
这很奇怪的就是为什么这个学校49中这个学校，在孩子出现状况之后，用这种态度来对待他们家长，这是非常让人奇怪而且怀疑的地方。理论上来说，孩子在这里出了事情，学校是有责任，学校有不可推卸的责任，不管有没有直接的责任，但是都是有责任。那么学校应该善待这个家长，给他们提供一些帮助，但是直接把他拒之门外，这个非常不正常。然后就在在这个家长完全不知情的情况下，有个调查组调查完了，突然告诉你有个结果，啥都没有，就是出一个公告，这就是一个不人道的社会啊！这就是一个不人道的社会。观点：没有一个媒体敢出来替探寻林同学死因发声，这就是言论自由死亡的必然后果。在这片土地上，没有一片雪花是无辜的，没有一个人可幸免于难。愿林同学安息，来生投胎到对的地方。啊，这个我看到了。情绪：汶川地震那只朱坚强快死了。人民日报、新华社纷纷发文，弄出国丧的架势。这个莫名堕楼的男孩，燃起汹涌的民意，却被删帖压下热搜。那些被叫老师的知情人，你们回家时能面对自己孩子纯真的眼神吗？那个删了录像、叮嘱封口的校领导，你是什么来历的畜生？还有一个关于朱坚强这件事情，人民日报也好，新华社也好，他们很关心一头猪啊，这个我觉得很好，你去关心一个动物，坚强的活下来的动物，这个很好。但是在那场灾难中遇难的人呢，你们完全就不管了吗？这让人生气啊！你会想起那个朱坚强，你就想不起来在汶川地震中死难的那些当地的这些市民吗？我不知道这些媒体，他们脑子里面全是屎吗？啊！观点：通宵一晚在医院陪老婆睡 OK， 通宵一晚在医院陪老婆胎心监护，看了一晚成都学生被害信息，看着墙内的人也通宵努力为不幸的孩子冲热搜，各种真相信息不断的披露，却看到慢慢的有五毛乱带节奏。这个黑暗的国家，天天大国崛起，屁民就是他崛起的代价，再也看不到希望，却没有人敢对他说不。一群被打服没有血性的平民。情绪：杭州的瞒报就是瞒报，最好的谐音梗。刚才看林维奇妈妈的微博，她说校方给她的监控录像，正好她儿子死亡那段没有录到。她哀叹以前这种事情以为发生在别人身上，今天居然发生在自己身上。所以很多以为永远不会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事，如果当时不站出来不发声，那么哪一天这种事情到自己身上时，也没有人站出来为你发声了。奇怪的是，为什么那个国度的人民都那么自觉的晋升呢？当然也不是自觉了，有各种各样的原因啊，有被打服的，有害怕的啊，有很多都是害怕的啊。情绪：很多国人都清楚在发生什么，只是认为不会发生在自己头上，自己不会成为那少数的5%，非常对啊。观点：同意网友的观点，金钱豹的事件和武汉肺炎发生的过程很相似，开始掩盖，后来掩盖不住了，区别是豹子没有咬死100万人啊。提问：请问王老师，为何中共老是做一些连一般不关心政治的人都讨厌的事情？发射火箭失控也不管，大肆污染环境、散播病毒等，这些都是明摆着中共根本不把全人类的死活当回事。中共就是愚蠢吗？还是
就是个流氓痞子，根本不在乎别人讨厌的。我觉得后面这个也是，两者都是吧？难道不在乎因为别人讨厌他而伤害了自己的利益？你的看法呢？一个是不把人当人，这是一个啊，另外一个就是他本来就是地痞流氓，就这两个，所以伤害自己利益就伤害自己，他没办法，改变不了啊。我还是那个乌龟割蛇的这个故事，你想想，就是他忍不住，他就得咬。观点事出反常必有妖，王老师讲的那些新闻里的事情，如果不符合常识，其中必有隐情。孩子去世了，家长不准看遗体，而且恰好事发时视频没有，这势必有蹊跷，非常正确。所以没有人相信，没有人相信，其实直接拉到殡仪馆烧掉，你这什么情况？视频又没有啊？情况五一期间太坑了，平时300的酒店，假期1300。王老师有什么看法？我没什么看法，谁让你去的？别去啊，不要去。观点：过去几年多次国内就医经历，有一次国内4、5线城市做阑尾炎手术，术后每天早晨8点输液到晚上7、8点，后来实在受不了，而且每天花几千，强烈要求医生去除不必要的输液，否则不交费，然后只输液半天，就是这样，给你各种输液啊。观点：大陆最可怕的是换了这个学生的母亲去做校长，处理手法极可能完全一样。他只是不幸的落在了受害者的位置上。像张医生这样还有良知的人，在中国是极少数，这才是中国最可怕的问题：全体堕落，全民腐败。提问：有看到报道说，中共从疫情期间开始，针对经济较不发达国家提供昂贵的通讯设备，播出中媒新闻如新华社。中共企图以中国角度的新闻在国际间取代 BBC 和 CNN。中共的洗脑对象已经向外扩散。请问王老师，欧美的媒体怎么看这件事情？会采取什么行动吗？媒体没有用，媒体采取行动没有用，这个是什么？这就是宣传战，或者叫信息战，或者叫什么？或者叫舆论战。他直接通过这些方式啊，改变这个全球的舆论导向，就这是政府行为。西方媒体这跟市场没有关系，所以媒体使不上劲。这个要什么？这一定要西方国家一定要采取行动才行，而且西方国家一定要明白什么呢？明白2点。第一点，西方的开放的社会不能因为中共而封闭，这个很重要啊。有些人讲啊，这个为什么还允许 CGTN 在欧洲播出啊？如果它符合播出的条件，应该允许它播出，否则的话，西方的开放的社会就会会损害自己，这个很重要。开放的社会，开放的系统是西方体制的非常有效的有竞争力的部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西方一定要联合起来，采取有针对性的行动，不能坐在那儿看着。当然现在已经发生了非常重大的改变，就是西方开始警惕，开始观察。当大家关心这件事情的时候，这些媒体就会做这方面的故事。大家在这个问题上可以放心，只要西方社会关注这件事情，源源不断的故事就会发生，西方媒体就会挖出来。所以这个我觉得倒是没问题。核心的问题是，这些挖出来的事情，西方的政府要联合起来做一些事情，不能在那看啊。观点给那些翻墙出来找真相的同胞们，悲剧在哪里都会发生，但是在中国更大的可能就是被掩盖。
在中国，普通人为自己维权就是这么难，各种例子就不去举了。家长把自己最后的一点尊严放下，跑到学校门口抱着遗照静坐，仍然没有人去管，去主持公正。所以，请你们不要再迷信强权了，早点投奔自由世界，肉身翻墙。情绪之前的故事还编个理由向公众解释一下，现在演都不演，等着热度过去又岁月静好，渔民没有一点点成本，又是一个一仰脖子过去的事。情况由于新闻专业16年左右对广州女大学生的性侵案有所了解，有很多案例都是在校内或者实习期间发生。学校遇到这种情况，即使利益不相关，也会第一时间要求学生封口，阻止事件曝光。某些案例中，受害者有能力通过个人途径曝光，但很快也会受到各方压力，不了了之。为人师长非但不关心受害者，而且恐吓威胁，为使其封口无所不用其极。一位曾经是警察的律师说过，强奸案只有30%能立案，立案中又有30%能走到法院。这就是中国啊。情况，老婆的大姑妈体制内人员，前几年验出肝癌末期，去各种三甲大医院都被介绍打各种抗癌针加细胞疗法，据说前后花了200多万，还是很痛苦的走了。这件事情根本不可能在全民健保的台湾发生，因为医生若推荐非健保给付的疗法会被举报。然而，我岳父岳母身在享受澳洲的免费医疗，还一直嫌弃澳洲医疗不如中国，深信偏方。我岳父还是某大军医院政委退休，军医院还就这个水平啊。情况，以前一个同学就在省三甲肿瘤医院工作，他的原话：进去的病人基本三光，头发掉光，钱花光，死光光。观点：医疗系统和土地财政一样，属医疗财政。土地财政让土地使用权剥夺居者有其居的基本生存权利，医疗财政罔顾生命，人民财产的最大和最后的收割机，让人民用自己交换虚假的医疗，这就是中国强大的2个巨大引擎。说得很好，说得非常好。观点：医疗黑暗是中国社会现状的一个切面。看病还是要去1线城市的三甲医院，副主任医生多挂几个横向比较下，结合网上和病友群的评价，选定一个医生一直跟下去。我化疗过2年多，一点小经验。OK， 情况：日籍华人，当年派驻去国内工作期间，生产2胎宝宝遭遇医疗事故，和医院理论时发现医疗记录早被改动。老二20天的住院费，花费20多万的医疗费用，亲眼看到那些无能力支付医疗费用的父母放弃自己孩子的无奈，人间地狱。老大在日本上医学部，大一大量的伦理课程，大二开始解剖实习，每次进入解剖室必须默哀。课程结束后还为大体老师举行超度仪式，学习对生命的敬畏。我还是要推荐一下，推荐我朋友陈维军的生门大家有空找来看看。生命的生，大门的门，生门这是个非常好的策划，讲的是妇产医院、妇产科的故事，那里面多少人间悲剧，我只看了1集，我们看不下去，大家有空去看看那就是中国的缩影情况，当病人一进医院，他们就知道病人的支付能力是医保公费或者自费。我父母看病，他们说曾经有中风发生要支架，巧的是我对心血管疾病比较了解，直接拒绝。旁边一个医生马上递上病危通知书，我直接签，并拒绝入 ICU， 请了个专职护士，幸亏没进。当晚
ICU 进了个病危患者，忙了一天，第二天就去世了。他们很奇怪，既然有医保，为什么拒绝他们？因为我查了，支架有隐患，而且不愿意多耗费公共资源。情绪，中国拼命的人命不值钱，这是个不争的事实。流氓统治者加上一群只愿意当鸵鸟的屁民，真的是绝配，多么悲哀，多么魔幻现实主义。中国真的和现代文明绝缘了吗？观点，赵婷已经说了，中国遍地都是谎言，在中国的真相早已经被中国共产党扭曲，成为党国要中国人认知的真相。提问，今天看到华盛顿邮报一篇文章，新冠动摇中国民众对政府的信任了吗？作者通过网络匿名调查了将近2万名中国民众，民调显示 98% 的受访者信任中国政府。在疫情之后，民众普遍表示对政府，尤其是中央政府的信任增加。这其实也符合我跟国内一些家人朋友聊天的感受。所以其实大部分中国人也许有很多生活上政策上的不满，但说到中国政府，他们其实是支持的。请问王先生是否否认？我为什么要否认？第一，这个民调根本没有基础。为什么？谁做的民调？你用什么方法做的民调？这个民调的前提是什么？我不知道，我怎么否认？我不能否认，我也不能肯定。中国的民意到底是什么？这是虚假问题，因为中国人根本不可能在一个不受胁迫的情况下进行民调。所以我告诉你，在目前，在所有的发生在中国的民调都不可信。为什么？如果发生在中国的民调可信的话，那你相信那个在中央电视台认罪的那个人认得罪吗？他自己认罪哦，在中央电视台认罪，你相信他说的话吗？如果你相信的话，那你就不用讨论这些中国的问题啊，你只要看人民日报就好了。所以这个问题我觉得根本没有意义。这个华盛顿邮报他刊登这样的新闻，也许他是想表达某种意思，但是明显的他不了解中国的情况，中国的民调根本没有可信度，就是这么简单啊。情况我认识一个小地方的中医，治病挺厉害的，叉叉叉总医院院长因为感冒就以为是大病，给他打电话，还打了只有高干才能打的那什么蛋白针，差点没命。老中医说愚昧无知，医院那么多博士，为什么要找他看病？院长说药是假药，不敢相信。就是还相信绝招哈。状况，王生好，关于早上谈到的福利问题，我亲历，陪同一个短期逗留的华人看医生，从检查到安装支架，一共2次手术。SUS 只用了10天就批准了，完全不考虑他是否具备国籍、有没有交过税的问题。这就是巴西，一个发展中国家的福利制度。这个国家别看破烂烂，经济活力很大，人虽穷可敢花。情况，我母亲几年前在台北做了一个膝关节置换手术，结果发现全费与国内自付一半的价格相同，而且材料技术更好。这种情况就太多了，要讲这种故事那就太多了，罄竹难书啊。提问王老师怎么看底层人民互害？比如说占道晒谷子的农民因为稻子给车故意压过去而大哭，这到底是谁的错？当然这个权贵们啊，中共最喜欢看着老百姓互斗啊，所以天天讲老百姓互害、底层互害的人呢，我是怀疑他有动机的啊。我觉得我们应该这件事情跟什么有关？什么很像？这件事情跟之前
之前网上有些大 V 在讨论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就是关于这个汉族跟新疆少数民族啊，维吾尔他们，就说有个大 V 跑出来讲说，这个汉民族汉人应该跟新疆维吾尔族、新疆少数民族道歉，跪地道歉。为什么？因为汉人欺压了少数民族啊。那么这件事情差不多，这叫什么？这叫打横炮。什么叫打横炮？关于新疆维吾尔少数民族的这个种族灭绝问题，这件事情的本质是什么？这件事情本质就是中共政权对新疆维吾尔少数民族的种族灭绝。它是什么？它是统治者和老百姓的关系，是统治者在种族灭绝其中一个民族，是一件这样的事情。那么中间有人跑出来讲啊，这个中共虽然欺压这个少数民族，其实汉民族也在欺压少数民族，所以我们应该去跟他道歉，这就叫打横炮。那新疆，我的问题是什么？中共其实对汉民族也实行了种族灭绝，比如说计划生育政策，这就典型的种族灭绝政策。那怎么说？那你是要让两个民族？我不讨论什么，我根本就不需要讨论，我觉得根本不应该在这个时候讨论汉民族和其他少数民族的关系，那是另外一个场景，我们可以讨论，但是不在这里讨论。为什么？这个时候讨论这个问题就是什么？就是打横炮，这是有非常阴险的政治目的。用文革的话叫什么？转移斗争大方向，就是这样。所以我觉得那个大 V 别有用心，大家一定要警惕，在推特上你要警惕这种事情。一样的问题，是的，底层有互害，底层互害的原因是什么？底层的互害的原因是因为生存空间太逼仄，生存空间太逼仄才会造成底层互害。生存空间逼仄的原因是什么？统治者给屁民生存空间很小，很逼仄，挤来碰去，就是这样。这就是底层互害的原因。你账还要算在谁身上？账还要算到统治者头上去。如果你连这个都搞不清楚的话，那你还是要么脑子有问题，要么别有用心。所以就是这样。情况这边王老师直播还没结束，那边坠楼事件结果出来，说是个人行为，敷衍了事，令人发指，草菅人命的社会现实。情况有零星传出来，学校门口视频和图片，有很多家长在声援那位可怜的妈妈，警察在维稳。情绪加观点，今天看到微信朋友圈里之前的同学在晒孩子在学校唱红歌，手里中间一个国旗还写着中国梦的向日葵，还有中字舞的动作，感觉可悲。很庆幸现在在澳洲，孩子能够自由自在的成长。西方教育里批判思维的课程从小学就开始了，而墙内的孩子却一个个立正坐好，学着思想品德和党史。真不知道现在这些孩子以后长大会什么样。我今天在推特上看一个视频，说一帮老头老太太教小孩跳中字舞，然后有那个这拍视频的那个人说：“哎呀，真的是中字舞啊！”就是这样啊。观点：中国最稀缺的资源是真相，这是否正是国人热爱阴谋论的原因？有原因，我觉得是有关系的啊，是有关系的。好，明谢 Amanda， 谢谢，感谢王老师做这期节目。这几天在中国发生的事情，简直是魔幻现实主义，远超各种小说、电影的情节，悲哀。好，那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谢谢。